可是有了信心，不等于就能做好啊！摆在魏俊华面前的是一道又一道的难关，他将怎么克服呢？咱们下节说。第一次参与电影《女音》，他就遇到了巨大的挑战。简单的道具如何做出令人意想不到的声音效果？经典传奇正在为您解密。上节说到，大学本科毕业的魏俊华准备放弃自己已经学成的录音专业，转而去从事拟音行业。可是跨专业谈何容易啊！他参与拟音的第一部电影，他就遇上了难题。那是在1982年，导演林子峰正在筹拍由沈从文的同名小说改编的电影《边城》。那个时候，魏俊华主动请缨，担任了电影的拟音师。这可是他参与拟音的第一部电影，他是怀着满腔的热情来的。八字算命术，雅称八字命理，是基于生辰八字推断的一门占卜术。向大家推荐一位研究八字命理21年的道长，擅长八字算命、居家风水布局、灵符法事。道长微信20882488。可他万万没有想到，刚一进剧组，导演就给影片的拟音工作提出了一个难题。我开始刚刚看剧本，我觉得这么宁静的一个山庄，我们用什么声音来打点它呢？就是说，挺渺茫的。刚开始，魏俊华凭想象设计了一组表现山庄寂静的声音，可是导演听了之后表示，这个不行，太没有生活经验了。怎么办呢？魏俊华这个时候较上劲儿了，说我没有生活经验是吧？好啊，那我就去体验一下山区的生活。想到就做到，魏俊华直接收拾行李，跑到贵州山区去采安，连续体验了几个月的生活。你还别说啊，这招还真管用。魏俊华这几个月一待啊，创作思路一下子就被打开了。一开始想的只是水声、风声，这个另外一种宁静，但是我们真的一到这个生活的海洋里的时候，我们就会捕捉到很多很多东西。我们找民间的那些老人呀，去了解那个时候这个生活背景啊、生活工具啊，包括生活工具都是需要去探讨的。过来，爷爷，那人说回去就找人来替你，让我们2个人去看船，你去不去？你高兴去吧。我们2个人一块去，我高兴。那个人很好，我想认着他。这都对了。那你没有这种生活，我要不去的话，我可能也不会知道那个地域。比方说人挑的担子，不同的时期，包括他穿的鞋子，小步的声音，他走的路早期的时候是纯的山石路，后来改成石板路，后来改成柏油路。你说这个3个变化，声音发出的都是不同的。包括那个草鞋的编制上，也不同。手工编和这个就是用一种机器把这个绳子捻完了以后再编的那个，松紧度啊、感觉呀、都是不同的。包括他做的小竹椅子，他的用具，因为这个湘西地区，他的人睡的床全部都是竹子编的，那么呢，不同的竹子、不同的层次，它产生出的声音。那时候，比方说，老爷爷躺在床上睡不着觉的时候，他一听见吱呀吱呀那个竹子那个声音，那就是我们所追求的。如果你不知道，你可能是光做个翻身的声音，他这个人的心底的那个最深的元素的东西，你就挖掘不到。这一次的拟音效果出来，导演感到十分满意。当然了，魏俊华自己呢，也通过这一次的拟音得出了一个教训，那就是要做好一个拟音师，光是能够想象声音、制作声音，那是远远不够的。你必须还得对日常的生活有所观察，注重各种声音的体验和采集，只有听过才有可能模拟出来。《边城》这部电影出来之后，魏俊华那就落下一个职业病，那就是无论走到哪里，只要一听到特别的声音，他就走不动道，迈不开腿了，非得记录下来，回去模拟出来，一定得做到这样不可。
要是有能够发出特别声音的物件，那就更不用说了，必须得带回